有没有想我？想你了。哎，我那个晚了1周，就是在沈阳比赛完，大家都兴致勃勃地讨论室内运动会的事儿，我满脑子都是这个。没事儿，没事儿啊，有我呢，有我呢。不管怎么样，得先确认有没有。先去趟医院吧，应该还来得及。不用先去医院吧？是不是先去药店，然后可以自己在家测呀？对，那我去买，你等我。赶快。我刚才想到我22岁的时候，找到了不错的工作，但还是想再努力吧，多读点书。如果那时候的我就停下脚步，也就不会有现在的林雅了。走过的路，看过的世界，所接触的人，都会完全不一样。如果让我裹足不前，停留在22岁，那我绝对会不甘心。现在的你，比当初的我优秀，而且还可以更好。所以生孩子不生孩子，都可以以后再考虑。你这大道理，道道。谁让我比你老？还行吧，看着挺嫩的。六哥，刚刚陈岩找你，想要找你商量压世会的事儿。啊，知道了。老被外人惦记自己家里的大白菜，这种感觉太不好了。你修了好几层篱笆，感觉还是不踏实。程岩是9球队的副队长，避不开的。用你说说。你干嘛？你干什么？干嘛呀？啊！哎妹，哎，嫂子脚怎么坏了？要不要我叫队医啊？不用，跟我闹脾气呢，哄我。哦，对了，你跟程岩说一下，今天我要去见丈母娘，开会的话晚上等我回来吧。再喊上陈教练和王教练，还有玲玲。好。你可不行。去哪儿？哎，你是不是喜欢攒这个呀？
我看你在国外的公寓里也有一罐。这就是那一罐。啊？我以前喜欢，自己带着的时候。好像卖火柴的小女孩啊，打量许愿。嗯，差不多那个意思。好多呀。这个我见过。我最不怕的，就是被人打分。到了。嗯？来了，等你半天了。你不会是买摩托车吧？等着啊，我把车给你推出来。嗯。送你个礼物。什么？摩托车？什么？没有东西啊！这不是我赫尔公寓的钥匙，这是你的钥匙串，有印象吗？有啊！你不会是什么时候去，什么时候住？你把它买下来了？当时买的太着急了，全款不够，就贷款买的。不过等今年年底，差不多也就还清了。不是，你买它干嘛呀？你又不过去住，这不是浪费钱吗？你回国那天，拉着行李箱下楼的时候，特别舍不得的回了洗衣房看一眼，还拍了照，记得吗？啊。结果照片拍糊了，你还让我回去再给你拍一次。那个时候我就决定，等毕了业发展好了，攒下的第一笔钱，就是要把那个公寓买下来，最好是同一间。要是不行的话，也要在同一栋楼里买一间。你怎么都不跟我说呀？送人礼物哪有提前说的呀？
那我们下次回去做一个手续。这间房子就是你的了。你什么时候买的？在打第一场比赛的时候就开始攒钱了。你这个大傻子，你应该跟我讲的。你这样就不用贷款了，我有比赛的奖金，我们可以一起买呀。那还像什么话呀？那怎么不像话？这个人可真能造钱，哪有你这样的？要买房子也肯定先在这儿买，谁会买一个不常住的嘛？这里的？嗯，你是说婚房吗？你要注意你手臂的角度，谢谢。手肘不要外翻。你看我，手臂要保持垂直，这样触感更稳定。
还是不吃劲儿吗？没有，还好。吃过了吧？嗯。哥，我吧。去我办公室。进来，你找我吧。一会儿再回来看你们。你落脚。我妈听说你拿下全部参赛名额了，她特别高兴。都答应你妈妈了，肯定得做到呀。哎呀，我们的队长还没进训练基地呢，就成了风云人物了。不敢当，最受欢迎的女子9球顶尖选手。那，你准备怎么奖励我？你想要什么奖励？我想看个东西。我想看你的比赛资料，就是你以前打比赛的时候，小的时候，大概这么高的时候吧。我小时候就已经这么高了。什么？啊！给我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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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给我看。给我看。找不到就算了。肯定能找到。贺老把这所有的东西都整理得特别好。会不会是在别的箱子里啊？不会啊，贺老所有的资料都在这儿了。你们干嘛呢？哎，顿挫小时候那个训练资料你见过没有？哦，那个贺老走之前他自己来看过，在那儿啊。他当时弄不来这个，我帮着开的。应该是之前忘记拿出来了，要换吗？就这个吧。